第20号台风闪电带您看到，目前它的位置是位在鹅銮鼻的东南东方海面，会朝西北西转西北来移动。它的暴风圈呢，逐渐进入台湾东南部的海面，对台东包含了兰屿、绿岛、屏东、恒春半岛还有高雄、台南构成威胁。气象局在昨天晚间首度对今年呢对台湾本岛发布了陆上台风警报。而现在详细的台风路径，我们赶快连线气象局来看最新的说法。路径上来看，我们的海面上，在我们的东南部海面、巴士海峡、台湾海峡以及东沙岛海面呢，都会是在我们海上警戒的区域范围之内。另外呢，陆地上的台东、屏东、高雄跟台南呢，也会在我们陆地上警戒的范围之内。因此呢，除了要提醒海面上航行作业船只要严加戒备之外，那陆地上呢，也有几点事项要提醒大家。第一个，在陆地上就是要注意风力增强的部分。随着台风的逐渐接近，今天的风力呢会逐渐的增强，在西半部地区跟东部地区呢会出现8到9级的强阵风。另外，在东南部地区，恒春半岛更有10级以上的强阵风，海面上的风浪也会逐渐增大。目前在兰屿呢，已经观测到14级的强阵风，在恒春呢也有观测到10级的强阵风，而且预计呢，今天在恒春半岛的最大阵风呢，也有可能到11级以上。那另外雨的部分呢，我们由现况来为大家做个说明。在降雨的部分，由雷达回波图上来看，目前降雨的区域呢，最主要的就是在台风的外围的云系呢，已经影响到了花东地区跟恒春半岛。另外，南部地区呢也有一些部分的回波造成南部地区这局部地区呢有一些零星降雨的状况。另外，在迎风面的北部地区呢也有一些迎风面的风力，尤其在基隆北海岸这部分这些地方呢也有一些降雨的情形发生。至于今天的接下来的降雨呢，我们由定量降水预报呢来为大家做个说明。从今天的定量降水预报来看，整个趋势上来看呢，今天是台风最近的一天，所以趋势上来讲的话，雨量的部分呢，在深夜之前呢，都会逐渐的增强。那影响最大的区域呢，可以看到是花东部分跟恒春半岛有局部性的大雨或者是豪雨，甚至在恒春半岛的部分呢，还有可能出现豪雨以上的雨势。那请这些地方的朋友们一定要多加留意，今天会有雨势比较大的现象。那另外的话，最后要提醒大家的部分是，我们今天最重要的部分，今天是台风最为接近台湾的一天，所以呢，风浪的部分呢都会逐渐的加大。那尤其是兰屿跟恒春半岛，风力上来讲是这一次台风影响期间风力跟风浪最大的部分。另外呢，在雨的部分呢，在我们的花东、恒春半岛跟屏东的山区呢，要提防大雨或者是豪雨。刚刚也说过了，在恒春半岛部分也有可能下到豪雨等级以上的雨势，请大家要严加的戒备。另外要提醒的就是，今天在北部地区，尤其是桃竹苗，因为背风沉降的关系所以今天来讲，整体的温度都会感受到比昨天来的略微提高。那甚至在桃竹苗的部分，有可能出现到34、35度这样的比较高的温度出现，也请大家要多加注意。最新消息说，闪电台风带来的影响呢，屏东县政府就宣布，今天在邦山乡、狮子乡、牡丹乡、满洲乡、车城乡以及恒春镇呢是停止上班上课的。而另外呢，台东县政府也宣布，绿岛跟兰屿今天停止上班上课，而其他地区呢则是照常上班上课。最新的停班停课资讯提供给您。